所以我今天讲的那个书啊，我也不是随便讲了，要有凭有据。这是只讲啊。我们今天先尝试一下，也就直接进入了。所以我今天讲的这一个本，我先澄清一下，这个太上感应篇只讲是印光大师提倡的，因为汇编也有。我们也有很多啦，很多注解，这个真的是很多。然后举例一下，这个很多都是那种大官、宰相什么的，他们成就了，他们也在读；没有成就前也读，成就后也在读。然后我们有印光老人家提倡，然后印光老人家提倡了，然后李炳南老居士再重新提倡，就是一直一代传一代啦。然后老和尚也在提倡，对吧？我们现在就听老和尚。就有蔡老师等等等等，所以这个来历我先澄清，然后我会一开始不会转入正题，先澄清一下印光老和尚的 主要的原因，为什么会介绍一个我们认为道家的经典，然后我们再来介绍李炳南老居士在印光老和尚介绍的基础上为什么他还会重生，这个这样重要。我们再看这个怎么发展的，我们这个细讲，但是一定会依据这一本书只讲。那我们就开始，我们先念十声佛号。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阿弥陀佛。佛，阿弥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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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佛。尊敬的诸位同学大的慈悲啊，迪伦今天晚上好，早上好啊，都好啊。迪伦今天习讲啊《太上感应篇》，若有疏漏和错误之处，恳请慈悲指正。阿弥陀佛。这个开讲正题前啊，迪伦先要将印光老和尚，还有李炳南老居士。为什么会提倡《太上感应篇》的原因，先简单的带过，这样我们就明白为什么了。明白为什么了，我们再看直文，我们就有一个底了。从这一边，我们有个底，学习就很快。啊，当然还是要重复的讲，这一个《太上感应篇》呢，文字不多，然后呢，就非常直接的指出什么是善，什么是恶。之前我们在我们这个青年团啊，用英文来说了，之前我们已经说了《了凡四训》好几篇了，至少三四篇。当然迪伦本身讲的不是很好，但是至少会重复的那个内容也重复啊，多多少少都有。然后还有我们于静怡公试讲两篇的用英文的。今天呢，我们太上感应篇也自然而然会在英文那一边继续讲。那中文这一边，迪伦是想直接走进原文，原汁原味，然后再从英文那边再来体验一下，为什么会太上感应篇编入我们净宗学人的这个教编呢？有道理的。其实这些善书都是印光老人家。在民国初年的时候已经提倡，然后我们遵循老人家的教诲，因为他是为我们这个现代的所谓的现代啊科技啊，那这个世代的人这个程度而定的，那就是清朝灭亡之后我们的人啊，这就是状态啊，可以说是越来越人心越来越复杂。环境也越来越复杂，善恶是非的那个标准也越来越混乱，因为开源多元了，然后变得很多很多标准，很多标准就等于没有标准，因为我的标准
我的准则，你的标准，你的准则，你走你的，我走我的，结果大家都走到乱乱糟糟的。那这些善书什么的，他们只是讲这两个字而已。我们学了这么多善书，为了就是这两个字，搞清楚这两个字过后，你再把你的标准拟定在这两个字上面，你肯定不会走错路。那这两个字是什么呢？因果，所谓的善因的善果，恶因的恶果啊。然后善有善报，恶有恶报，不是不报，是称未到，是称一到一定要报，很准，很爽，真的是不爽啊，丝毫不爽。那印光老和尚啊，他在这个直讲，他是称赞这个直讲很简单，直接，连以前的啦啊，以前的时代，连妇孺都能听懂。就是妇女啊，以前没有上没有教育嘛，因为女人比较少受教育嘛。就是说，就算没受过教育，没有那么文绉绉的，这些教育啊，都可以听得懂。他是有理由的，因为他说的东西就是直接就是 point out， 就是对不起，英文跑出来，就是指出这个事情，什么是对，什么是错，然后什么后果，就这么简单。当然你要引申什么的那些我们先别说，我们先把那个基础扎好，然后再去谈那些高高的，那些其实我们根本现在都谈不上。我们为什么要用开山感应篇？第一，人性本善啊，我们现在根据印光老和尚的序文讲，人性本善啊，面对很多这种境缘，如果没有察觉，就会起执着，把自己本来好的本来纯的这一个一面啊掩盖起来了，变成昏昧，就是已经失去了本性，失去了自己的本来好的这个念头，外面看一下好看的或者是不喜欢的，结果就带走了。这是我们的问题啊，这就是以前现在都一样，只要是六道就是这个问题。那我们圣人呢，教很多了，已经他们会出现在我们世间，在不同时代啊，用了很多种语言，很多种方法，很多种名词来跟我们讲，听得懂的名词跟我们讲，讲到最后就是一个人要克制自己的欲望，才能真正成就自己的道行，成就自己道行了，你才能真正不被外面所动啊，你的信念很坚固。所以我们要战胜欲望，必须要有像我们了凡四训的印光大师也讲同样的比例，一个人对一万个人这样的感觉啊，千军万马啊，只有我一个人对着千军万马的那种感觉，因为烦恼多嘛，你就只有一个，烦恼有一堆啊，那我们要怎么面对烦恼？就是要有这种毅力啊，不要胆怯，要刚。那刚在哪里？那个刚的来源在哪里？就是把这些道理讲清楚、讲明白、搞懂了，你就坚持，不要让它被扭曲啊，被外面的不伦不类之言论啊、人事物扭曲。刚正不阿嘛，不阿，对不起，他们以前用阿的，不然就软绵绵的被转了啊，所以被这他转了。这跟我们佛门讲的随缘不一样哦，随缘不是随便啊，随便就完了。人家吸毒，你就随便跟他去吸毒了；人家去娼妓什么的，你就跟他去娼妓了；或者是人家去乱来，你就跟他乱来。随缘是说这个缘，不管善和恶，随遇而安。不好的，我自己学习忍耐；如果不行，去找方法解决；好的，我就顺着这个缘成就它，就是随缘。那是不变，有一句话，随缘不变啊，随顺这个缘分，那是里面知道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什么是对的，什么是错的，哪一条线不可以过，哪一些地方可以妥协，哪一些地方是绝对不能妥协的，这个就要练了，这个要搞懂了。这就是为什么标准的重要性、伦理的重要性在这边。结了婚的人，那条线绝对不能过，不管再怎么爽啊，自己家里有妻小，不能乱来。我们是讲很社会的东西啊，在外面怎么好玩，时间到了就回家报到，
老婆，我回来了，就是这样，讲白一点了，学生或者是自己做过领导的也是哈，开玩笑开玩笑，但是不能开过火，有些地方不能讲，有些东西不能说，说了就会搞到团体不和，有些东西你一时生气，嘴巴不要讲出来，讲出来的话，你们这个关系就没得走了。一时气愤的话，不要讲出来最好。这种就是自己的心啊，要练到强一点，就不要让自己情绪左右你啊。你要控制他，你是主人，他是奴，他才是你的工具。这个情绪什么什么的，他一定是要拿来利益人才可以的，不是拿来祸害自己，还祸害他人。那讲回重点啊，就是不要随着物转，物就是外面的境界，像很多种很多现象。人事物，那讲来讲去，全部圣人说说的，就是要格物。我们儒家讲的格物致知了，格就是格斗嘛 ，fight， 格什么？格自己的欲望啊，格自己的习气啊，格自己种种的胡思乱想啊，烦恼啊，习气啊，治，把它推到极致，把它做到最顶。最绝、最远、最圆满，广充也是，也智也是有广充的意思 ，to the maximum， 这样。那我们的良知嘛，格物致知嘛，致什么呢？把什么东西推到最广、最圆满，就把我们的良知推到最广、最圆满，那就是佛性。但是这个知，他老人家就说他是好像，爱亲近兄，就是说对你的家人啊，有爱心啊，有耐心啊，对你的，邻里乡党啊，要关怀啊，这种良知，现在来讲，有些人会笑啊，这个好像很 common sense 啊，大家都懂，是啊，但是有几个人做到？这社会的爱心还会像以前这么淳朴吗？应该都不会了，都冷漠了，不是全部，但是就是有这个现象，已经冷漠的现象越来越多了。所以这些良知被盖住了，被什么盖住？被平时的这一种外面的环境，现在越来越复杂，越来越多诱惑，越来越多，视觉上的刺激啊，所蒙蔽了，加上自己心里面本来就有很多东西没有理清楚，杂念、无始无明的习气，这两边和我加工起来就完了。我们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外面又强。那诱惑比以前强百倍，我讲的以前是明朝以前、清朝以前的那一种淳朴，甚至是二战之前到现在，老和尚在这里讲很多了，这所以非由教由学而由时也，所以呢，我们没有把这些现象搞清楚，让自己的清醒，让自己清醒的话，就不知不觉就给人家带走了，带偏了。这个很容易的，所以这些本来是公知的这种，就是公共普遍的这种，公民教育，或者是说普遍的这种伦理啊、道德啊，以前所谓的普遍啊，现在变得好像有点奇怪了，本来正常的变得不正常了，不正常的反而变成正常了，这也应了，应该是地藏菩萨吧，他说都已经言非。忘记了，总之世尊有讲过了，就是末法时期颠倒的很厉害，就是这个意思。正常的所谓的伦理道德啊，夫妻不能结婚前不能同居啊，邪淫不能邪淫啊，要我们先讲男女的，这个是最严重的嘛，就是男女之间的相处要以相知相惜，蔡老师讲过的是吧？相知相惜才相爱嘛，对吧？这些过程啊都。似乎有点淡化了，忽略了，马上就跳到最后一个阶段，结果搞得自己也伤，人家也伤，自己家人也伤，人家家人也伤，不是两败啊，是多败俱伤，所以就是这个原因啦，没有标准的，你的标准，他的标准，大家都有标准，结果是不是真的标准也不知道啊，事情发生了才知道哦，原来不是这样的，结果越来越困惑，然后去。什么？
病急乱医嘛，忘记了有一句话，就是你病到很危了，你就乱找医生嘛，结果找到那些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占卜那种算命的那种很也不懂是对还是错的那种，搞不清楚的那种，逻辑也是搞不通的那种。所以为什么这一个伦理道德教育为什么太像港片片存在，还有在后世必须推广的这种必要性，就在这边看得出来。那我们继续讲啊，那总之这些良知要找回来啊，而且要把它推到最极限，最不是极限，推到它最圆满，它没极限了，良知推到最圆满啊，就是从小的一个人到两个人到一家人到一个社会到一个国家到一个世界到很多个世界到无量无边法界，这个就是推广。那先要搞清楚这一边啊，然后我们要怎样做呢？令先从格物致知而起，其所说功夫妙无以加。然欲常人依此修持，必有成范，方能得意。所以印光老人家他就说，我们要修持啊，这一个道理啊，是我们有一个 principle， 我们有一个根本的principle， 那个根本的这一个 idea， 这个道理。但是我们要依循这个道理，要怎么去修出来？我们要怎么个做法？如果用45经，那个就太难了。他的那个 classical Chinese is so deep， 他的那个文言文已经现在的人基本上都很难读得懂。现在你给他看一个简单的文言文，他们都喊哇，这个是什么时代？根本看给他看繁体字，他都已经叫了啊！我是说学简体字的人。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为什么要恢复传统文化的必要性，因为没有这个工具你就是读不成的。那讲回重点啦，很多很多很好的书，但是已经是太多时间太多精力，所以我们要找一个可以马上用得到的，因为现在已经急着要用了。没有读多书的人也抓不到他的意思。你没有一个好像叫做 reference point， 你去读它，你就好像去读一个外星文那样子，就像现在 modern people 去读 Egyptian 的那种 hieroglyph 的感觉，就现代人去读那些埃及的那种符号那样子，啊，抓不懂，搞不懂什么，所以为什么太上感应篇在这一边就来得最恰当，啊，为什么呢？因为他还讲清楚什么是凶，什么是吉 ，so in English consequence。Good consequence, bad consequence. 何为吉？何为凶？何为趋吉避凶 ？Go towards the fortune, avoid the bad consequence, avoid the troubles. 趋吉避凶啊，然后什么是福？什么是善？什么是福善？什么是祸盈？这些道理讲清楚，然后这些事情也讲清楚，很简单。现在我们看很多很好的 presenter， 很好的讲演家什么的，他们没有啰啰嗦嗦的。以前的时代可能世界很多吧，因为不需要上工商世界很忙嘛。现在以前呢可以讲两个小时，大家坐在那边喝点茶还是啥的。现在没有了，现在不能。现在大家都很宝贵，一分一秒都很赶，上班8个小时什么的，还要照顾孩子，还要去洗衣服，还要什么的家务啊，还有要出去应酬，给你2个小时都偷笑了。所以为什么我们要？浓缩起来，太上感应篇直接讲重点：凶福，你要福，你不要凶。好，那个福是哪里来的？那个凶是怎么搞弄过来的？你要躲避这个凶，得到这个福。我还跟你讲这个福的那一个详细条件是怎样，就是这样。然后这些言论很直接、很了当，很容易打动人心了。啊，何者为善？何者为恶？为善者得何善报，为恶者得何恶报，就这么简单，但是又不简单啊！它的道理很深，你去体验一下。洞彻根源，明若观火，且愚人之不肯为善而任意作恶者，盖以自私自利之心使之然也。今之自私自利者，反为失大利益，得大祸殃，敢不免为良善，以其祸灭福吉乎？哎。印光老和尚他的那个气概果然是大势至菩萨，那个势力一股冲过来的，
斩断那个无名，真的是很爽快。所以呢，就是什么是善，什么是恶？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啥报？什么报？对不起，我的口语了，是什么报啊？什么善报？什么样的善报？什么样的恶报？还跟你讲了，然后讲完搞清楚了，原来我自私自利是吃亏的，真吃亏，不值得。以前道德讲堂也讲过嘛，有我们的谢总啊，很慈悲，他开道德讲堂，有一个年轻人真的是他180度，从最糟糕的一个生活状态啊，不务正业等等等等的，结果自己转过来了，去服务人家，去做义工，结果找到一个老板，一个人是老板的人，他不懂啊，他在义工团体里面看到他，老板看到他真的很勤快的小伙子，他就请他上班，结果他生活就回到正常。他就讲，原来我冤枉，我以前去搞这种偷什么的不好的东西，冤枉的活了几年了，年轻人嘛，10年吧应该，啊，现在我你看好好的去服务，结果得到福报了，结果顺理成章拿到一个正职工作了，有薪水，又有照顾，又可以提供家人资助。小人君子乐得去做君子，小人冤枉做小人，真的是冤枉，真的很冤枉。所以我们现在拉回来这边，就是说你原来自私自利是害死自己，根本就没有利益。 No, it's a zero sum game. Self interest is a zero sum game. Overly selfish, zero sum, 赢不到， No win. 所以真正要赢，真正要双赢的，就是要去利益人家，利人自然就利己，就是这么讲。这个道理就是这样子啊，所以这个书的好处在这边，没有这么多文字去掩饰，就讲的都很明白。那其他的都是说这些做大官啊、宰相啊、元首啊，以后你做了什么搞主管啊、小主管、大主管，这家长肯定会当家长吧？大多数的人都会什么长什么会长什么，可能当不上，但是一定会当家长啊。就算出家了，也要跟生团一起生活吧，也是一样，是人的团体一定要有的。所以这些不管你坐哪一个位置啊，你这个书不可以离开。他就是了凡先生，还有我们刚刚讲的于静义工，他本身也是看了，他不是说有赴因果之言，他应该就是读这个。那个时候很新，太上感应篇真的是从宋朝，我看到这个书啦，宋朝到现在啊，积福消灾之道，宋朝到现在他们很多人都读，这是很重要的一本书。不是说你读了就做宰相状元，而是说你坐上这个高位，你不靠这本书是不能的，是没有标准的，你会开始松散。因为很多人在下面或者是在你上面什么都好，都会讲很多重言，因为你事多嘛，你坐高位很多事的，跟你说很多事的，就算一个低位都感觉得到，就是坐高位很多事，很多人跑过来讲这个讲那个讲，没有标准的话，你就给他带了，带走了，带偏了，变成昏君了，啊，所以要有这个标准搞清楚。当然你要活用，这个要靠自己的智慧，活学活用啊。但是重点就是你要有标准，然后呢，他还可以发挥啊，根据你自己本身的时代还有性质，你可以发挥的。这些东西是跟你讲一个道理，然后你再发挥。这些事例也不要说一个字一个字的死板板的抠在哪，重点是要把它那个道理，这个事情的道理用到你生活上就对了。所以你不管你做哪一个长，家长也好，会长也好，董事长也好，首相也好，可以用的，真的可以用。那真正的因果啊，在读这本书的真正能根据他修行的人，他能成仙啊，道家修仙嘛，这是道家典籍嘛，太上老君可以成仙。可是呢，印光大师也讲过了，如果你发菩提心，就是众生无边誓愿度，真的是想要搞这个大菩提心的，你可以用它来做你成佛的根资粮啊。对我们来讲就是什么学佛资粮，不可少善根福德因缘。这个善根福德从哪里来？这边人天成不是其中一个吗？也是吗？我们现在在人天吗？人天做好了才能讲声闻缘觉嘛，然后才佛菩萨嘛。啊，虽然我们说有缘超的，但是并不离开这些阶梯的，后面会讲。啊，
所以若以大菩提心行之，则可以超凡入圣，了脱生死，断三惑，以正法身，圆福慧，以成佛道，况区区成仙之人天小果而已乎？所以呢，你要想成好的人，下一辈子好一点，不要讲下一辈子，就是下半生好一点，或者是另外五年要好一点都可以，明年要好一点，下个月要好一点都可以，看你有多清净啊，这很公平的。那你要成佛，那成佛都行了，何况这些呢？啊，注解很多啊，但是印光大师会提倡于清朝的、元朝的这一些注解了啊，这个我们就不需要太深入。汇编啊，如果读不懂，汇编也有讲。汇编呢，就是一个很，就是他拉长他的，就是太上感应篇很短嘛，他讲得很直接嘛，然后他会每一个事例，好的不好的事例，他会以现实的案例来讲。他说哦，如果是什么什么太上感应篇有后面会讲什么是好，什么是不好，然后他还会汇编会把它再拉长，拉到很厚，他会说这一件事情在哪一个朝代有什么事情发生。讲到很详细，所以呢，那大家都可以马上听得懂，这个是好，这个是不好，啊，不懂文字的都可以啊，很容易体会。所以这个书只是讲，啊，文很浅，但是它的词不会粗暴，很优美，啊，大家都不会觉得很俗，啊，因为这些道理都是因果报应嘛，都是很浅显，但是它又可以用得上的那种，那我们就一起来看了啊，一起发挥，一起去学习啊。讲到最后就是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善恶自报，如影随形啊。那我们李炳南老居士呢，他就也说的差不多了，他也是说，就是一起合拍嘛，跟印光老人家合拍，就说到啊。因果报应要搞清楚了，我们才能把我们的人生弄好。然后呢，我们有很多种人，需要听很多种话，听得懂不同种的话，所以你的话一定要契合他听得懂的那种方法。不只是同个语言，还有那个用法也要用到适合，他们才听得懂。啊，所以这些东西都是要方便的，你不用方便，人家上不去。自己跟他讲，自知明心，见性成佛，没有几个人，只有一个六祖慧能，其他的都要渐修，要修得很久。所以，这一个是有必要的。那我们太上感应篇肯定是其中一个很重要的阶梯。那太上感应篇虽是道家，它文字呢又很朴、淳朴、很朴实，它不会很多浮夸的字，就是不会太多 description，straightforward。有说功，有说过。啊，何为功？何为过？什么是功？什么是过？什么是善？什么是恶？啊，一样了。嗯，他现在这一个文章，他是专门对我们佛教界的大经大论的人啊，喜欢讲大经大论的人，专门提一个提醒，就说讲到法华、华严这些最好的、最善、最圆的这种教法，它的根基也不离开这个因果。就是说不离开太上感应篇所要彰显的道理因果啊，如果只是他高谈空有啊，现在还是一样很多这个问题，只是讲空，就是什么是空，什么是有，大家都讲到高谈阔论，感觉好像有又好像没有，讲到最后到底是空是有都搞不懂啊，不如老老实实的把这个因果报应放在生活中，然后好好的实践，得善果，得善因。然后再来提升啊，那个时候你就知道了。所以他专门是这样讲啊，然后他再说，就算在佛教里面，他都没有排斥波罗门的教啊。如果那些波罗门的教育，波罗门那个时候就是我们所，对于我们中国佛教来讲是道教嘛，对于原始的佛教就是在印度的，是波罗门教嘛 ，Veda、Brahmin， 有些善的他们都会提倡的，他们不排斥哪一法不是佛法，对吧？所以啊，连偶益大师都要用周易、孟子来治理一个团体还是什么的，他就是想要用这些世间的道理
很深一下，说是世间，但是也是很深，周易啊，孟子啊，不简单，也是很纯的，很是真的东西。他来也要用这个来劝善，偶遇大师嘞，啊，更何况我们的，对吧？藏教大藏经也做榜样了，所以不能说他是因为他不是佛教的他就不对，不是，这种的话你就把佛的心弄小了，本来就是讲善恶的，讲因果的，只要不离开这个教义，一义不一语，已经讲过了嘛，这个法印。佛法什么叫是佛法啊？一义不一语，其中一个是四法印的一个一义不一语，它的意思没有离开佛陀的意思，没问题。它的语言可以不同，它的用法可以不同，可以做来勾我们进入佛门的，或者是勾我们真正上路了，真正上到菩提的，你知道吗？这个很重要。为什么要讲这样多？就是畅销一个书的时候，你要先跟他讲它的来源怎么样，它的作用怎么样，你们才听得下去嘛。如果直接就跟你们讲祸福无门为人之招也不错，但是我还是觉得这样的方法应该对我们来讲还比较实用 marketing 一点啊。当然 我讲得很熟，但是这个道理也是一样，也是跟你们讲这个可以把你们带上极乐世界的啊。如果我们只是讲极乐世界，或者是现在要的东西都可以，可以的，连极乐世界都能把你带去，你更何况这一些？为什么我可以讲得这么肯定？印光大师都讲了，这些可以让你发菩提心，一向专念，然后你再去修这些住行，这些很好的基础的话，你连成佛就是去极乐嘛，成佛都可以，更何况现在跟你家人或者是跟你的事业什么的，这种世间的人天的这种善福。现在需要用到的都可以修成啊，连成佛都能了，更何况是这些，是这个意思。而且地藏菩萨本愿经哈，都说世间因果嘛，所说大都世间常思地藏本愿经所说大都世间因果，考其实教，当世尊将入涅槃之际，呜呼。总之就是地藏菩萨都是讲世间因果的，他先说什么是善，什么是恶，为什么人会堕地狱？地狱中有很多种嘛，对不对？地狱里面有很多种，地论也没有读得很深，大概就是知道，也是一样啊，跟太上感应篇说的，为什么会有这个因果？为什么有这个 consequence 这个后果？就是因为这个因啊，你避免这些因，你就自然不会有这个果。以前什么那个先不要说那个。逆来顺受啊，那个要练。现在你搞懂了，你自然就不会跳进去火坑嘛。你看着明明看着它是 a pit of fire， why would you want to jump into a pit of fire， right？ right？ 没有人会自己把自己推向火坑的，没有人自己把它推向那个 cliff， 那个悬崖的。看到是悬崖，你才不敢去嘛。很多人为什么跳进去？因为把它看成是温暖的草场，或者是说这个食物外表很漂亮，不知道里面有毒。你知道它是毒，你敢吃吗？就这个意思。莲池大师说过，我就是推风助兴啊。莲池大师说过，像美女啊，还是什么淫欲的这个东西，就像一个很漂亮的包装的很漂亮的食物，但是它里面全部都是毒，咬下去就一命呜呼的。所以为什么要搞懂它？为什么它是毒，而不要给它的外表所骗？现在我们学这个也就是一个意思啊，这引申一下啊。拉回来，对不起，我要拉回来。我已经违反了使用讲演术的案例了，我还没有学好。纵观经之数学，啦，前几因果这次说出口，这就是现在的弊病了。好高谈阔论，谈到很深远，但是结果到讲因果的时候，反而觉得有一点不好讲，因为大家都喜欢听那种很有禅意的、很有风韵，都是不错的，但是就是没有实践的那个，没有实践性的话做不到，不然的话就是坐在蒲团上就面对墙壁，那不是啊 ，yoga 这些都是很强身健体，但是它跟你修心性没有关系，没有搞懂的话，你修什么都只是修个样子，就是做演员而已，没有真功夫啊，要有真功夫，这些东西是帮助你的，如果没真功夫，这些东西是自己骗自己。或者骗人家，通常都是骗自己了。
都不懂，以为自己哦什么开了什么卖了，然后又痛了什么的，连南怀瑾老师都在批评啊，都说这些都很多都是搞到去修强身健体，强身健体没有错，那是你把强身健体当成成佛的，那就有点好笑了，可怜了，不是好笑，笑不出来了，因为后面的后果我们不知道。OK， 所以呢，他有一个朋友啊，我们的李炳南老居士李师公啊，如果我们称净空老和尚为我们的导师的话了，我们就称李师公啊，李炳南老雪路老人李炳南老居士的另外一个名字啊，他有一个朋友啊，金天义吧，应该是金先生，也是学净宗的，他咧也是名宦之后，就是很有高官显赫的。那是民国初年已经没有什么官了嘛，没有什么朝代了嘛。但是他之前是有做官的，他的祖上，他就说，多印这个《太上感应篇》，然后他写一个序，余曰：“孝哉能事，行先生的见闻之一岁之正先生。”他就说，他就跟他这个李老师就跟这个金先生就说，这个要送给谁啊？印这么多嘛，我们先送给谁？他就说先送给信的人吧，不信的你送给他没用啊。他只是说先送给信的人吧。我就说不一定，不是的，优先顺序应该是送给那些完全不知道的、没概念的。为什么？信的人已经有做了，或者是开始有这个概念，有一个 concept， 他 understand the concept， 他用这个，他有这个概念在他脑海里面。脑海里面，然后呢，他就像一个人啊，已经正在朝往更好的生活了，强身健体了。他不会他身体没有生病啊，他就慢慢恢复。那药呢，我们先别急着给了，他可以自己恢复嘛，那就让他自己恢复。药可以慢慢给，不用一下子给这么猛。可是那些完全不懂的人，或者是没有概念的人，或者是根本就 not aware of it， 有时候不是信不信，是根本不知道，不知道你总得给人家一个机会吧。他后面知道了之后，他信不信那是他的事，得先让他知道，搞清楚有这种东西存在，叫做因果报应的东西，让他有一个概念。这些人他们需要知道，昧的有时候就是不知道，愚昧或者是昧，就是不知道，或者是更惨的是邪见的。那个就很惨了，啊！那些人已经病得很严重了，已经差不多要死了，或者是说已经很厉害了，你就要快点，不可缓于药时也，你要快啊，你要给他猛药啊！所以这个太上感应就是猛药，拉他回来，啊！有时候他现在不接受，你给他放着，结果他有时候生活真的是很惨了，就像我们的刘树云老居士，他本身中了那个病。结果一开老和尚早年的2010年的好像是讲经的阿弥陀经啊，还不是讲无量寿经，还是讲阿弥陀经简短的，听了整个晚上三天三夜没睡觉，好像整个人几个月没冲凉，突然间一冲就很爽的那种感觉。我讲的很不恰当，对不起，那是就是那一种感觉了，其实整身黏哒哒的，然后整个人就浑身不适，然后又很累又很拖，又没有的休息，结果突然间来到一个地方可以好好的洗一澡，可以睡得很舒服，就是应该是那种感觉吧，大概是这样。一样，你管他信不信，你就给他，他收不收他的事情啊，我给他，然后他时间到了，姻缘到了，他真的是完全找不到其他路了，他再去看这一个，说不定他又拉回来了，说不定。重点就是给，就对了，给他那个缘。自有通三藏，诵万计，未破半故普团，未断一贯念珠，则而高拟大坛，堕阔达空，是为昧众之昧，乃病将及高盲者。哇，这个厉害咯，李老师真的是。他现在这一个序文准备针对就是所知障的人，就是已经自己以为知道了，结果不知道，强不知以为知那种的，啊，真的不搞不懂的，以为自己搞懂了，就用那几句文字，其实迪伦自己也要小心，自己也是有很多这个问题，就是懂太多，到最后什么都不懂，没有搞清楚。这个要提醒，尤其是读很多的或者是听很多的，
听得杂的啊。所以他说，比起完全不懂的人，那些自己以为懂的人，那个才是最严重的，最需要这一个太上感应篇的。所以太上感应篇优先顺序是强不自以为知的人，然后是不知的人，然后才是真正去实行的人啊，老实人，比较老实的。所以老实人已经是在道上了，不怕了。像那些我们提伦也忏悔了，就是那些自己高谈阔论啊，喜欢这种谈虚说妙啊，说起来一堆佛经的啊，然后但是到最后真正的核心思想在哪里搞不懂，听起来就是一堆文字丢来丢去而已啊，到最后真正生死关头的时候用不用得上不知道，搞不懂，或者是自己以为自己学了佛，然后圣灵过后你问他，现在你有什么感悟啊，你有没有消息啊，不知道。我们不想成为这样的人，这是最惨的。不知道的人还可以，真正不知道的他完全没概念，你一听他一听他可能就马上转了。反而那些以为知道的人说啊，我不需要再听了啊，老和尚的讲了很多次了，不用再听了。结果生死关头，或者是已经要死了，或者是生病了，躺在那边，结果一句佛号都念不出来，还不是一样要被牵着走？这种话要讲，真的是要打醒，说这叫很严重。所以这是因先知又先也，啊，夫因果不落不灭，一人之身堕，成以言为心生，而身堕是心所造也。唉，此殆尽之机，宁不为哉。总之呢，就是说一切法为心造啊，怎么样才做得到这个程度啊，先把因果搞好，不要愚昧，不要昧于因果。有一个五百世作也胡，因为讲错话啊，不落因果啊，不是不昧因果。佛菩萨受不受因果束缚啊，他就说啊，不落因果啊，不是说不昧因果，就是说他因果对他毫不起作用。错，他要跟着因果走的，他度化众生要顺着因果的，他很清楚什么是好因而得到好果。就像一个很厉害的科学家，或者是一个很厉害的工程师，他知道这个机器设计是为了做什么，这个机器他能达到什么样的目的，他的限制在哪里啊，他的那个上限在哪里，以后操作的时候他不能超过什么样的一个标准，不然他就不能操作了。就是这样啊，因果也是一样啊，他要去度化众生，他知道他的那个上限在哪里，他知道这个人怎么样怎么样，他是什么过来历的，他以后要成就他那个好的道路，要怎样促使他这个缘分等等等等，很深啊。我们这个命讲不完的，我们这个人类的命讲不太短了，寿命太短，去极乐才说。但是先把道理搞好啊，因果不落不灭，一言之身堕，成以言为心生，而身堕是心所造也，此殆尽之机，宁不为哉。所以我们因果讲到它的作用就是身堕，三因就身嘛，三因就是造成你向上提升，人叫天，然后到声闻菩萨佛，堕就是恶因，然后有恶缘，然后就恶果，所以很危险啊，不是危险，就很要谨慎。好，我们这个序文就修到此，主要两样了。第一就是什么善法都是教我们要克制自己的欲望而成就自己的德行，什么叫克制自己欲望成就德行，就要先把因果搞好，有因果了就像有一个楼梯你可以慢慢爬上去，没有因果道理的话，讲什么都是在空中阁楼。那太上感应篇是因果教育最普及的，在中华圈里面普及的很广，对我们来讲更新特别奇迹。虽然说的很多有些我们觉得是鬼神啊什么的，但是它真正的重点并不是在鬼神，而是说借着他们来彰显出这一个所谓的世间万物一定有因果，而且不是你看到才算，不是眼见为实，你眼不见不实吗？不是吧，对不对？我们很多看不见啊，那个 bacteria 也看不见啊，它也不是存在，对不对？细胞看不见啊，现在我们要靠那个 machine 才看得到细胞啊，它存在吧，
对吧？空气看不见呢、啊，它存在吧？嗯，我祖先看不见，我祖先存在吧？存在啊，不然为什么有地论？很多东西有些所谓的 common sense， 其实根本是 no sense nonsense，、嗯、叫做所知障了。讲到最后，那个才是最厉害的问题。现在也是很多自己以为懂，其实不懂，所以要告诉自己，就是不要自以为是，必须要循循渐进，跟着这一个教理一步一步的来，有点古板不用紧，才开始一定是这样，不可能马上就灵活的。做上10年20年，我可以给保证，那就顺了。就像于金玉工这样，他越做越顺，他自己就不需要去想，他就做上了。啊，我们现在不可以，我们现在必须要有个框，慢慢来。那我们的框怎么说呢？时间关系，我们不拖太远，我们就直接说第一章《太上感应篇》。我们先念原文哈。狄伦先根据汉语拼音，我看不懂，不摸佛，对不起。有机会去台湾学一学，不摸佛。好，拉回来，大家回来。抱歉。对不起，太上感应篇，阿弥陀。太上感应篇，太上曰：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善恶之报，如影随形。到此是一段。太上指的是太上老君啊，我们道家，我们中国的道家啦，就是。有太上老君嘛，三个嘛，最重要的都是劝善，都是很修行很好的。我们佛门也可以看他为菩萨，没有，真的没有分别。我们不用太拘泥于那一种，重点就是真正是劝善劝因果的，那是我们要抓到的重点。好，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凡人的祸害福利，只在人自作自受，原无一定的门路。招是指招来的意思 ，OK。所以祸和福没有一个所谓的 ，you can't fix the definition， as in 它不是一定的啊、它不是说你做这个事情就一定是祸，你做这个事情一定是福啊、它是你自己的那个你做的时候的那个企图啊、目的啊等等，自己感召过来。善恶之报如影随形，人做善必有福报，做的身影就跟定身体那样，就像那个影子一样了。所做的善恶啊，会跟着你走。所以祸福无门，为人自招。这个祸和福没有一定的门路，但是一定是自己招来的。然后善恶之报如影随形，善与恶刚刚好，跟你像你的影子跟你的身体一样的 measurement， 一样的尺寸，不会偏差。因为你做了这么多善，你就会得到这么多善报；做了这么多恶，你就会得到这么多恶报。这四句其实就是整个太上感应篇的重点。其他就是说这两样，说啥为何为善，祸福的无门啊？为什么为人之招？然后善恶之报如影随形，他会阐述这个。准确性，它为什么会这么准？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依人所犯轻重，以夺人算。啊，现在我们进入正题了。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依人所犯轻重，以夺人算。算减则贫豪，多逢忧患，人皆恶之，行祸随之，吉庆避之，恶心灾之，算尽则死。在中国古代，我们有一个，我们也是有算的吉凶吉神凶神的，就是说会，就像我们看到戏，就是有一个天使，还有一个魔鬼，但是这个不是这么简，它不是这样的，它就是一个好像检察官这样子，看你的善恶。我们看《于金玉公寓造神记》其实是类似的，他们一定会观察你的言行善恶，再来上报天地，然后再来。拟定你的祸福的数量多少啊？掺杂的嘛，大多数人都掺杂，所以他们的祸和福都是混在一起的。但是其实算得很准，只是什么时候来，什么时候
前后那些就就看实际因缘。所以我们讲缘很重要。没有缘的话，你的恶因也出来，所以极乐世界就是这个原因啊。所以我们拉回重点，所以天地有四过之神，他会依你所犯的轻重夺你的一个人算。如果犯的很重，你的算夺得多，一算等于人的一百天啊，夺很多算，十二算就1200天，一年多少？360天啊。做三个错误就夺你三个算，已经差不多一年了。那我们人命多少？给他80岁吧，哇，那个很长。70岁吧，70岁的话，那就七十岁吧，七千天，对对对，3721，呀，2万多天了。重点就是说，我们有一个数量的，然后我们生下来，你知道，一饮一啄，莫非前定嘛，什么都有一个衡量。你带来的这种粮，有寿命啊，有资用所用的资具啊，等等等等的，这些啊，都有它的定数，那是你以前所造的，所以老天爷他思过自身，他会观察你做多少，念头恶也算的啊，不只是做了啊，所以身口意三业嘛。多逢忧患，算减则平好。那算减的后果是怎样？这我们说嘛，做善得善，多恶得恶。那我们要先讲他的恶是怎么个恶法。你现在犯的轻和重会夺你的算，一算一百天啊，百日叫一算。然后你夺的越多，后果是怎样？第一，平好忧患；第二，先平好，先让你所用所先天带来的自用字句好像罚款那样子，罚你100块、200块，那算轻了，那很轻了。有时候就是你工作找不到升职，所以为什么现在要毕恭毕敬，要小心一点啊？因为我现在做不到什么，动辄万山相随，静则一念不起。现在至少不要再闹了，就是这样了。跟自己讲，你别再闹了啊，别再扩展你的恶行了，我求你了，就是这样。如果你要好一点的生活，我求你了，弟们，就是这样，求自己吧。所以为什么用这个来提醒？你的平好算减就平好了。你越做越多恶事，你减的越多，你的那个福报就耗啊。多逢忧患啊，事情多啊，忧患啊。那我们用最现实的忧患啊，忧是忧苦，患是祸福祸患。什么样的忧患？财为五家共有。对吧？我们有说医院啊、官司啊、不孝子孙啊、水火盗贼啊、两种啊，水火盗贼、天灾人祸嘛，啊，这五个啊，财而已嘛，还有其他嘞，人事嘞，人事环境的忧患呢、啊？突然间好好的，结果突然间来了一个凶神恶煞的那种气氛，结果搞得大家心神不宁。我们多民间以为是什么惹上了什么不好的东西，其实不是，是自己的福报不好，或者是自己的心，好像我讲的最近一直烦躁还是什么的，这个就是福报不多，多算了，被多算了，就是自己的心不平不清净啊，很多很多很多杂念所引来的这个恶，自作自受啊，所以这个也会造成你的忧患。所以为什么说一个真正懂得修行的人就会在这一种环境中啊，就算外面看似忧患，他心里面能保持平静，他明白这是因果，我以前做不好的事情，我的算被夺了，做不只做，我想不好的东西，我现在被夺了算，我现在就是正在受着我夺算的后果，我应该的，那就没事了。不过我能这么想就好了，现在我就是还没到，我还是要提醒自己，应该的，应该的。所以呢，人皆恶之啊，第三，人皆恶之，那是外面的环境了啊。人皆恶之，恶是畜生，恶作恶的人，人人都厌恨他。这是公道在人，恶人到此便无容身之地。这比较明显一点，就是真的是无恶不作的，搞到大家不爽，不爽你什么意思？大家都看得都讨厌。
很明白，一看就知道这个家伙是贪婪的，或是贪官啊，或者是对不起自己妻子儿女的人啊，或者是丈夫儿女的都一样啊。现在这个时代男女都有邪淫，或者是对不起自己父母的啊，骗自己父母的钱还是什么的，这种人我们一看就讨厌。当然我们学佛 不能啊，我菩萨菩萨不讨厌人的、啊。但是就是说 commonly speaking 是普遍的说人皆恶之，你就是做了这个恶嘛，所以才会夺算嘛，夺了算后果有，从最明显的你的那个粮薪水或者是你的资用资具生活水准降低，然后再来遇到很多事情缠绕着你，无无端端的又吵一个架啦，或者是无端端的有事情过来，或者是本来一好的事情变坏了。然后第三就是大家都不喜欢你，大家都讨厌，如果是你作恶的话。然后第四，行祸随之啊，惩罚了，惩罚来了，祸来了，车祸啊什么的啊，把你的本来偷来就像贪官啊，那些贪所贪到的，如果福报命中的福报不多，贪过头了，我们道德讲坛讲过嘛，那个贪过头了，突然间那个政府派来官员去查，结果查到你贪官，结果把你的全部财产充公，然后还把你锁进监牢，就是这样。如果贪了还能享受，就是他前世的资粮很多，虽然贪了一万他还有一亿，他可以再来，但是问题是他本来享受一亿变成一百万了，然后慢慢减慢慢减，所以自己也吃亏也不知道，以为自己贪了，结果损失很多看不到的，但是就是发生的，很惨很可怜的、啊、吉庆必知，作恶的人凡吉的话作凶，庆的便作祸，吉祥吉庆不与他凑合，恶心灾之。总之好的就是刚才说的，本来是好事，或者是这个跟你的另外一半是好的姻缘，你做了这个坏事，结果突然间要么就分离，要么就完全是鸡犬不宁，一哭二闹三上吊，或者是孩子突然间也变得很多事情自己也要去烦啊，所以这个不是什么求神拜拜就可以了，这个自己要去反省，或者是说自己前世做的恶还是什么要去忏悔啊，求神拜拜是让你自己有一个缘呐、啊，到最后他还会劝你的，就像于金一公这样的，就是劝你啊，你还是要改啊，你不改我给不了你东西啊，你得要有业绩啊，我才可以给你东西啊。You have no result, I mean, you have no proof that you have changed. How can I give you any result? 很公平的，你没有改，你就得不到好真正的福报。你改善改正，你不用问他自己就来。因果那时还讲得明白，你一心念佛，你那些什么福报自己过来送上门，你不要他送给你，你不要长寿他送给你。老和尚没有问长寿，他自己变长寿了，现在90多岁，就是这个道理。他没求什么，他就求西方，他就求奖金，就是这个很正当的要求，还是要求该求的要求。结果他就长寿了，结果他很多人供养，然后供养他又不贪，更厉害，他把那个供养拿来去建，一下子一口气一个 billion 或者是100个 million 的那个资金直接就给汉学院了，一口气都不想就是给，他就知道这是正当的，他就给。当然幕后我不知道怎样，那是就是不贪供养啊，不贪名气，也不贪名气啊，人家骂他骂不管了，人家不动不了他，那福报啊，有福的人怕你。怕什么？那个树这么深呢、啊？那些叽叽喳喳的这些鸟在树上那边嘎嘎嘎嘎嘎，它就在那边200年了，你就是嘎嘎嘎，在那边叽叽喳喳、叽叽喳喳两三天就走了，或者是它的命才几十年，叽叽喳喳几十年就走了，它还在那边200年，没事情，人家根深蒂固。我们也是要这样，我们应该也要这样，学它就是要学到这样，啊，要学到自己稳稳不会动。所以吉庆必知，做吉庆必知哈，恶心灾之。那吉庆必知我们很明显，恶心灾之什么意思呢？作恶的人每每遇凶心恶差，便遭灾殃，叫自投罗网。总之就是 disaster after disaster， 好像我们现在看到大世界的这种
局象就是说恶行做的太多了，所以才会有这么多困难跑过来，大家都不觉得自己是。但是问题是，如果你依据真正的标准，而不是以世间的情啊，而是以理，是天理，真正的这种因果道理，就很明显了，邪淫很厉害，这个 number one， 自己本身也中啊，不管是跟不跟人啊，总之有这个念头了，连离境一宫那个时候就已经有这个问题了，对吧？我们现在更厉害，那个是 number one， 就是夫妻不和、家庭不和、社会不和，滋生出很多这种极端分子的人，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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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其他的道理、伦理、道德崩坏，那个也是一个现实，我们怎么办啊？大家就要慢慢检讨检讨，为什么灾难会出来？就是其实灾难啊，像恶性灾质，像我们现在就是恶性灾质，急性鼻子。COVID 一个 COVID 过来，搞得大家也是民不聊生，本来是好好的生意，结果一倒闭了，啊，千家本来 OK 的，千家都倒了，没有几个人可以站得稳，站得稳的福报有哦，看得出福报有哦，还有客户来源啊，还能顺应哦，所以我们也是很庆幸还可以在这边还有工作还是什么的，有些人根本就活不下去，或者是说根本就是资源生路断了。一个灾难过来，就是这个原因，所以我这个灾难也就是提醒我们，如果真的是还不改，那就最惨了，算尽则死，没了，你的 point 没有了， zero point， 管你在做什么，时间到就到了，拜拜，啊，这个很 dynamic 的，就是这个是很多可动性的 dynamic， 会动的，可以加可以减，可以乘可以除。我们讲要撑出耳朵应该会竖起来，哎，可以撑呢。我们投资的时候有时候也就是投资钱的时候，我们都希望是乘法不是加法，对吧？乘 1.2 跟加 1.2 的分别很大，对不对？那个 percentage。同样的，我们学佛修行啊，从根本来讲，我们这个因果要怎么乘，而不是去只是加。那当然我们有加也是好了，就像我们怕的就是减它有除，没有人要减除了。老和尚说你要做梦，虽然这个人生是梦，至少是美梦啊，不要做噩梦啊， right? At least a sweet dream, not a nightmare, please, right? We don't want a nightmare, we want a sweet dream, 我们要美梦。那美梦要怎么做？你得要依据这一个道理走啊，啊，行善积德，我们现在正在努力，自己也要搞清楚，搞明白，自然而然提升。那些所谓的自然的不作恶，你就让它不自然。生处变熟，熟处变生，什么意思？你对于这些伦理道德很生疏，你现在再去投入这个环境，多不是读书而已，跟那些真正有伦理道德的人一起学，多亲近他们，多去跟这个氛围的人一起，你自己自然而然就会有所约束。你看到人家整个氛围好像一个道场都很庄严的，大家都不敢乱来的，讲话也不敢乱讲的，自己比较有约束感的，而且是很庄敬的，很恭敬的地方，偶尔亲近一个星期都已经了不起，真的是印象落在你心里，以后你出来的时候自然会有，然后平时再努力的去学这些，你自然而然会端庄起来，不是装了，真的是端庄起来了，是这样的，是这样的啊。所以讲到底，算尽则死哈，死了后就没了，不是吧？对不对？那惨啊，我们讲了哦，死很惨啊，不是，我跟你说，死了就很短，一下子而已，没气了。当然有些很惨，就是拖了很久。过后呢，那个报应在哪里？后果在哪里？知不知道？有些人否定啊，没啦，人死如灯灭 ，people die like a light has off, turn off, switch off the light, that's it.No, 我们连科学家都讲过 energy conservation， 我一直用这一个点 energy can be transferred but cannot be destroyed， 你的这个能量，你这个存在，你这个人就是一个能量，一个发电器，一个能量体，我先用科学哈，能量体可以转载啊，问题是你的能量是负能量还是正能量，你的 energy 的那个我不知道怎么讲了，就是 positive 还是 negative， 负能量你就走下去了，你还是有能量啊，但是问题是你的能量产生的那个作用是副作用啊，不好的，真的是不好。所以为什么说
平时修缮积德就像充电，充电正能量，把它充得满，然后充满了你还可以发电，发电了就是可以把大家都也充正了。所以我说一个很confident 的人 ，really confident and really positive 的人，他会 empower other people。一个真正有正能量的人，他也会让到大家的正能量起来。他不需要说一句话，他所做所行，人家看在眼里，人家也是有本性的吧，明知的吧，人家也是聪明的。其实不是说人家不懂自就蠢了，不是的。他看到你是这样做，你真的来干了，不是装的，自然而然就对你有尊敬了。或者对你所做的事情重视了，然后且他也就开始学了。人就是模仿的，我们小的时候就模仿父母，大的时候我也是模仿我的同事，好的不好的就在于这边而已，你模仿的像不像什么样啊，对吧？所以一样，我们今天不说太多，就是讲到这边就好了啊。太上感应篇讲的祸福无门，为人自招，善恶之报如影随形啊，一个祸和福，它的那一个定义啊，很不是不是那么明显了。但是最重要的就是自己，一定是自己找的，为人自找，一定是自己招来的。然后你所做的善恶，应该像就像一个影子跟你一样啊，刚刚好，你做多少善就是得到多少善，做多少恶就得到多少恶报啊。后面呢，就是说作恶的轻重所造成的后果，后果有贫豪忧患，人恶之行或随之，吉庆避之，灾行恶之。从小到大，从你个人的环境慢慢到外面的环境，到整个大环境，大家都会越来越严重啊，共业别业等等。然后呢，到最后就是你不做到作恶做到尽了，你就死了。而且死了不是没事，死了后面还有一堆东西等着你，一堆惩罚等着。那个惩罚是你死了还要再活，还要再受罪，受了罪又死，死完了又来复活，然后复活了又要再受罪。畜生道为例子吧，畜生道不是说我的命短短几十年被宰了就没事了，你还命债是怎么还的？你吃人家一千只鸡，你就要还一千只债，哎，还有利息嘞。这个利息还要还多18%吧，是10%吧，那个不好玩，真的不好玩。要是100次、1000次长寿这种刀锅，所以为什么要素食就是在这边也是。好，我们今天就讲到此地，我们先弟子李涤伦若说的这些道理有疏漏之处啊，恳请护法神、诸佛菩萨，严厉指正、鞭正，只希望能将这个《太上感应篇》，先讲圆满一事，然后以后再提升自己的水准还有准备啊，也忏悔没有好好的在布里斯本学好，各位老师们的《太上感应篇》。那我们细讲到此地，若有疏漏和错误之处，恳请诸佛菩萨、龙天护法慈悲指正，阿弥陀佛。我们先念四声佛号，然后回向偈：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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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阿弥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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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弥陀佛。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上报四重恩，下济三途苦。若有见闻者，悉发菩提心，尽此一报身，同生极乐国。阿弥陀佛。